卢克斯很可怕是，你这么便宜，你可以大量制造，我对你一点办法都没有。风权战术进来了以后，我就眼睁睁看你进来了，我就眼睁睁看你定位了，我就眼睁睁看你拍照了，眼睁睁看你攻击了。我要阻拦，我要阻挡，我要干扰，我都没有办法。伊朗有所谓的北斗卫星，伊朗就火大啦。你给我的北斗卫星频宽很窄啊，它会被干扰啊。谁掌握星链，谁就掌握这个天下。从美国攻击委内瑞拉到现在攻击的伊朗，我们才发现说，原来 AI 也就是科技在战争中扮演的角色是越来越重要的。你在战争的过程里面，战场地图的绘制，甚至我的攻击优先顺序，甚至我很多的决策，居然是由 AI 来做决定。你现在看到这张图非常耐人寻味，非常令人惊讶。你看到这么复杂的战场地图，你会觉得那是一个机构，那是一个军队花了很多的时间绘制而成。没有，那只有一个人在非常短的时间里面，透过现在公开的资料里面，就可以绘制这样的战场地图。在这个战场地图里面，你就看到这里面你的军机的一个配置，这中间所有航运的运作，它的运动的方向一目了然。如果一个人透过现在的科技都可以绘制这么精彩的图像的话，那现在美军跟中国人民解放军他们能够做到的地步又是多少呢？好，在今天的节目里面，我们非常开心找到对于什么的科技 AI 非常熟悉的 Insider 的共同创办人萧尚农 Fox 来参与我们的讨论。Fox 你好。宝杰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Fox，我们刚刚看到那张图是你提供给我们的，我当时非常的惊讶，是那真的是一个人。对，然后透过现在公开的资料，对，然后我就可以把战场地图里面我所有运动的方式，我有多少的船舶，我有多少的飞机，而且敌我之间军机的配置一目了然。对，这当然要先讲，就是说，他当然有提供飞机的这些资讯，但这要那个军机，他有把这个应答机给打开。一般而言，我们会看到是大部分的是可能是民航机啊，对。但是有时候你可以看到台湾有些人在粉专上面，他会分享说，最近什么美军啊，或者是这个日军啊，在附近我们的空域附近飞，或有什么无人机，其实这个讯号都是公开的、民用的，那大家都看得到。只是这个最厉害的是，这一个人呢，这个 Google 的前 PM， 他自己去把这些所有资料用 AI 兜起来了，然后把它爬出来，然后把它变成放在这个4D 的地球图上面，就变成一个战场全语图的感觉。你说那是一个海量的资料，对。如果按照过去的话，你可能要花好几个月的时间，我就是筛选。可是现在我非常短的时间就可以做出来。那这个图，我们外行人看不懂。这个图其实告诉我们什么东西？其实第一个是我们可以看到，比如说这个是航运，就是说在海上，在这个海峡上面，这个船运通行的状态，他们是被封闭了，我们可以及时知道。那再来就是在飞航的部分呢，它有禁航区嘛，它什么时候先关起来，然后飞机开始绕了，我们说这个要打仗了。对吧？这个对于商业、对于一般的民众做决策，其实都是很有帮助的。那还有比如说电磁的干扰啊，还有这个卫星在哪里？就是说我可以看到天上，比如说它可能有 Starlink， 它可能有美国卫星和俄罗斯的卫星，它在哪个位置？刚刚有看过了吗？什么时候会飞过去，落在你天空上面？这个全部都看得到。所以我刚刚看到有些那是真的卫星的位置。对。所以你现在包括 Starlink 进来了，对，你包括俄罗斯的卫星进来了，经过。我都可以知道，我就可以看到那个上面的状况。对，就是他看过你，因为它其实是一个固定的轨道，它通常都是可以被看得到的。所以在这次伊朗的战争里面，你说你后来也发现了各国的卫星，像伽利略也来了，包括的 GPS 也来了，北斗卫星也来了，对，全部都来了。对，因为我们就在同一个这个作者啊，他在 Twitter 上面也有说，大概在10个小时之前，他就说，在战场开打之后呢，这个各家的卫星，包含了俄罗斯、包含了美国、包含了中国的卫星，就飞过伊朗上空的时候经过了，那都等于是有点像是有点。来看看损伤的状况，打得怎么样，确认到底战果如何。那这个是确实在发生的。对，好，那我现在不解的一点是说，如果一个人，我都可以透过这样的公开资料，我都可以去抓到美军现在最新的动态。但对我们看到，连中国，中国他们也有一家公司，也在开战之前，也就是我们现在的用这底下的这张图，就是说，它的 F-22的位置，它也都标明清楚了。对。但这个标明清楚了以后，那为什么今天我完全没有办法防范呢？就是这张图，就是在战场之前 ，F-22所有的位置，你的标定都已经被中国的公司弄出来了。对，这有点像是我们已经开了这个天眼，然后已经知道它在哪了。可是我们
没有相对应的打击手段，他什么时候要打？对，那要搭载什么？我搭载什么？现在可能知道了，就是我现在 F22嘛，我现在要什么样的炸弹，其实这都知道，但是没有防御的手段，就好像说我已经知道你要来，可是你这么强大，我根本没有毫无手段可以打回去啊！我觉得这件事实力悬殊的问题啊，因为我们过去我们也受过基本的军事训练。其实我觉得在打委内瑞拉跟打伊朗的时候，我觉得我最 shock 的是什么？你知道吗？以前我们在这个所谓当兵，你做任何的动作，你要先集结，你要先动员，要集结，集结花的很多的时间，而且你要做勤俭教育。结果我看到打委内瑞拉的时候，没有任何集结动作，他在不同的地点，然后最短的距离只有800公里，最长的距离1800公里，然后这个在不同的地方起飞，然后在同一个时间到达，然后进行任务。这次更可怕的是，这次美军是在6个不同的方向，你有看到他 F-22停在哪里？你有看到他的林肯号停在哪里？你有看到他的福特号停在哪里？你停在这里没有用。可是我的军机本来每天就会飞来飞去，可是我的军机一飞上去了以后，你以为他在做演习，你以为他在做巡航，没有，他马上接到任务，他马上进行攻击，你也根本没有想到说那些无人机上，所以这后面的那个通信指挥，为什么他的太空司令部、他的空间、他的这个网络司令部，在这中间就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而且这个就是我就让你看到。可是当我在下命令的时候，当我在指挥的时候，你根本不知道我在干什么。对，因为开战之前，其实我们就知道说，美军已经有一艘航空母舰已经在中东了，然后从另外一个地方赶快再调另外一艘航空母舰调过去，这已经知道了。这个我觉得比较像是给美国总统有更多的选项，然后把这个军力的部署更多，让他有更多选。但我们都知道他要打了，就像宝杰刚刚讲的，我们都知道他要打了，但接下来是知道怎么打，对，什么时候打。那这个才是我觉得现在即便有这么多公开资料，我们还是不知道的。因为我发现美国现在是没有任何动员的这种迹象，没有任何的勤前这个所谓的集结的迹象。那他说打就打，这是其他国家完全做不到的事情。对，现在看起来做不到。对，但因为他这个没有提前这个地面部队啦，就是大量的地面部队，比如说这次委内瑞拉或者是伊朗是到目前还没有嘛。那但是我们在看之前这个波斯湾战争这个打伊拉克的时候，那个其实是准备了好几个月，动员了非常多人集结才能够打的嘛。那所以这时候我们就会相对于我们就会想到一个问题，说那如果解放军是不是要打台湾？对，那就像宝杰刚刚讲的，就是他理论上就是要集结。那要准备嘛，我今天渡海过来，我要准备很多艘船吧。那这些东西其实，在美军的眼皮底下，我想应该是非常透明的。而且你曾经提过，就是说，连美国的一个普通人，就是他等于说，他就直接透过基本的资料，把每个解放军你的位置，甚至之前美国的空军对，还把所有太空火箭军，对，火箭军的位置，每个地方，其实你说我可以标定你美军，对。中国人民解放军的所有的位置也都被标定了。对，等于是他们的火箭的发射筒，就是那个洞、那个井出来的位置，其实应该早就都已经被标定了。都知道了。对啊。所以之前说，中共把我们的什么总统府啊，或什么标示的说这个，你开 Google Map 我们也看得到。对方也是这样子。对，所以我觉得不管是哪一个方面都是很透明的。所以我觉得那现在战场很有趣哦。以前我们要了解对方的所谓的部署，甚至你的粮仓、你的军队集结的位置，我要派斥候，甚至我要派尖兵，我要再去到去。现在完全不用了，完全都知道。那你的位置在哪里？我的位置在哪里？重点在哪里？你怎么样子指挥？你怎么样子在勤前，然后马上到达地点？那这中间 AI 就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对，因为我们从这个战争你就在发现 Palantir 的这个 AI 的公司，对，在战场里面原来。我不同的地方，包括无人机，包括 F-35，包括 F-18，我在不同的方向到达地点的时候，它居然会有一个序列出来。对，然后这个序列会告诉你说，F-35你现在要注意什么？哪一个点是你要注意的？你要攻击的。F-18是哪个序列是你要攻击的？然后呢，无人机就接受他们的指挥，你到底是做滞后拍摄，还是去进行攻击？这个中间。我们才知道 Palantir AI 的这一家公司扮演这么重要的一个角色。对，其实 Palantir 这件事情一直都被大家很神秘嘛，然后这个股价一直涨啊，但是就讲说它是做这个 AI， 但它这家公司最厉害的应该是说它是用这个数据整合的能力，因为以前这些所有的不同的军种、不同的装备，它里面的通讯可能它的整合没有那么好，所以到达指挥的时候，你可能没办法一目了然。但在这一个整个大数据、整个 AI 的统合底下，这资料就变得
很及时、很迅速，然后方便于这些指挥官不管是做决策或是指挥这个命令下去之后，他怎么执行，我觉得都是非常有帮助的。其实对我一般老百姓来讲，我很难想象，也就是今天做指挥，我有了 Palantir， 跟我没有 Palantir，那我今天到了战场，然后呢，我到底可以看到什么样不同的图像？我怎么样子？刚刚讲到的，他是在，他在这一次的伊朗里面是同时攻击90几个不同的目标，对，然后而且在同时间，甚至他是有不同在现场其实在做决定的，他是怎么样做到？那个图像到底是什么？我们当然没办法，因为我们这是美军机密嘛，我们大概也就只能够说去猜测这件事。这其实最终，我觉得大家这个我们比较40-50岁以下的年纪的人，应该都玩这个即时战略游戏，玩得非常熟悉了。所以那种感觉，其实你就像是在玩即时战略。你会看到自己的步兵长什么样子，空军在哪里，我有多少，状态怎么样，然后他能够打击范围如何，那你的指挥官很容易就可以出现10种剧本、20种剧本，然后当这个你看那个记者会嘛，就说川普就看到说我们有这么多可以行动的方案，那川普决定什么，我都要。所以这等于是我有这个他们的这些指挥官都会提供各式各样的进攻的脚本，我可能是用无人机打，我可能是用空军打，我可能是陆军要怎么样，然后我的特种部队该怎么进行。那这个我觉得就是提供很多种选项，是你不用担心任何事，因为 AI 已经帮你把所有资料统合好了。但我们现在也担心另外一件事，那中国 AI 也很厉害啊。刚讲中国 AI， 他现在也整合了很多的资讯啊。那如果他要来打台湾的时候，是不是说他来了以后，他的 AI 也可以马上把台湾最新的数据收集？我把你所有的飞弹的部队收集，我把你所有的所有的船舰的资料收集，然后他也透过 AI， 他也可以决定他的攻击优先顺序。那我们不是就变成肉靶子吗？其实这件事情，其实我不能排除它是不可能的，原因是因为。过去我们在2022在这个 ChatGPT 出来之前，我们那时候就已经大家都已经觉得说 AI 其实是中国是 AI 领先的国家，原因是因为他们没有隐私问题，他们也没有各式各样的人权问题，所以他们可以大量的使用人的数据，尤其是人脸去做辨识，所以他们在这种资安安全上面的人脸辨识上面的技术是比较领先的。那在现在 ChatGPT 或者这种 DeepSeek 出来之后呢？显然，我们没有看到实际上的发生啊，但是这一方面的技术，我觉得不会是道德问题啊，不会是问题啊。那我们昨天也看到一个新闻是说，这一次在以色列跟美国去轰炸，把这个伊朗的首领给杀掉的时候，其实他们那个时候其实这个不是1天2天的事情，这是经过了好多年的策划，而且在这之前，他们就已经把这个伊朗的这叫什么？监视器都给害进去了，然后把这些影片已经传很久了，他们可以辨识出来说，这个首领是谁，然后他们的保镖是谁，他们的作息是什么，车队是怎么样子，这已经是一个大量已经累积起来资料，然后丢进去 AI 做分析，我们做人脸辨识，然后做这个 pattern 的分析，我们就知道它固定的行程是怎么样，我们接下来该在什么时候去击杀它。所以在那天为什么会行动呢？就是他们判断说，好不容易他已经所有人都在。知道白天了，在哪个地方了，所以才会白天的时候，一般而言都是晚上去袭击人家嘛。那这一次是白天，因为机不可失，这个时候就要去打他了，所以人好不容易聚集在一起，所以川普就决定这个做法。其实这个东西也非常有趣，是说过去如果我跟他讲，我收到了讯息，赶快送到了总部，送到了美国总统的战情室，战情室在分析的时候，一来一回，搞不好会已经开完了。可是他现在可怕在于说。原来今天在这个所谓这个伊朗的这个德黑兰，它的交通设施的监视武器都已经被以色列控制了。所以你每天这个哈米尼你的行车的方向，你是哪一台车，然后你的走路径，它甚至说有一台的摄影机非常棒，那一台摄影机是你在里面在干什么，我都可以看得到。对，所以。我们过去都以为说是中国去监视人家，中国以前讲的，我不管对新疆啦或对什么啦，我的人脸辨识啊，说什么张学友的那个演唱会里面，随时都可以抓到5、6个这个逃犯，就搞了半天，美国这个部分更厉害，你在路上走的，你所有的人的辨识全部都已经在他们的资料库里面了，因为这些技术都非常成熟了，所以这其实也让我们在讨论里面也会不禁就想说，哇，那台湾这么多的中国摄影机。对不对？然后其实过去台湾一般人可能比较没有防范，但是我们不确定政府这边采买的
的这些所有我们交通啊、警察用的这些摄影机是不是被骇客了？对，我们不知道了。没有这样讲，我都没有觉得它恐怖。所以以前我们常讲到的，你用了中国的这个所谓的摄影机，我还不觉得有那么可怕。可是如果你今天从这个伊朗的事情，它的摄影机如果都这样，它其实是有一个后门，它都有全部的连线。包括我们刚才讲，如果今天赖清德你每天的路线，你从哪一个门，你从哪一台车，我是可以完全掌握的，甚至我都可以判断你下一个小时或下一个30分钟你人在哪里。你从这一次的哈米尼被杀，他完全就是这样同样的方式。对，因为一旦你的这个轨迹判断被判断出来之后，其实就有迹可循嘛，那他就会找最好的时间去做这件事情。那的确这是我们应该要担心的。好，那但是这中间你说有一个差别在这，中国的 AI 虽然很厉害，特别是我跟你讲，它的机器人现在很厉害，可是它现在有一个问题是说，它变成各自为政，它没有办法像美国这样。美国到底在这个部分厉害到什么程度？它到底领先中国到一个什么样的方面？现在但我众说纷纭呐。但我们最近在看这个 AI 的领先发展，我们讲大型语言模型好了。那一般而言，大家普遍的共识就是说，美国还是领先的。就大概，但领先不远，大概就是个半年、1年之类的。但因为中国其实第一个追得很紧。第二个是他会去偷美国人的模型，去我们叫做蒸馏，把他的资料给蒸馏出来，然后强化训练自己，所以追得蛮紧的。那至于说他怎么应用，其实我觉得这是一个道德跟这个认知的问题，就是说他可以做到什么程度，那可以无底线到什么程度？对，因为比如说美国最近还在吵说，我到底可以把我的 AI 拿来做军事化、武器化。然后用来征收自己的人民，美国已经吵翻天了，但中国不会有这个问题。对，我一定是用 AI 来请收，就像你刚刚讲，在演唱会摄影机里面去抓逃犯，那这显然是一个这个一块蛋糕啊，就是很简单的事情。我们只能讲说，美国呢，在这一次不管是委内瑞拉或伊朗里面，它都用的美国最先进的叫 Cloud 的这个模型，那这其实也是跟 Palantir 一起合作来服务美军的。那他们说，如果没有这个 Cloud，他们在报道里面是讲说，美军的官员是说，可能至少会倒退6到12个月。能力上面，对他是这样子讲的。那其实我们自己在私人在用 Cloud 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们都觉得哇，这个写程式好厉害啊，收集资料好厉害啊。那各式各样的帮助都非常的大，那更不用讲在军事上面，以前这些所有散落的片段被整合起来，以前可能要花我不知道半天、1天、1个月去收集的资料，然后整合提出一个报告，现在我大概10分钟就可以做完。我是外行人 ，Cloud 到底在这个战场上面，你刚才讲我可以迅速收集，我可以马上写程式，他到底扮演一个什么角色？你有没有办法具体化的告诉我说，那个他到底？而且现在他已经不跟他签约了，因为他已经说你有2个底线，对，一个底线是说你的最后的按钮最后决定一定要人做决定，你不可以 AI 做决定，对。第二个是你不可以大规模情收我的美国人民。那现在两边已经吵翻了，那这个部分我们待会好好谈。可是我很好奇说 ，Cloud 有这么厉害吗？我真的难以应该说顶尖的几个模型呢，包含了 Gemini， 这是 Google 的。然后还有 OpenAI 底下的就 ChatGPT 的，其实这些能力都非常的好了。但是我们自己在Cloud， 因为他很专注在 coding 这件事情上面，他在软体工程师这边的评价上面非常非常的高。那以具体来讲，就是说我们如何我们丢进去 AI， 其实这件事情大部分 AI 都做得到，就是说我们丢进去一堆资料，对，然后请他给我们几个重点决策。这我相信大家写文章等等都会用得到，但同样的，我们可以喂给他更大量的数据，然后进来做军事的决策。我觉得这其实是对我们来讲是蛮显而易见的啦。所以这决策速度是快上非常非常非常多的。好，那这张照片是你提供给我们的，对，那我觉得也非常非常的一个神奇，就是说。今天有4个不同的机堡，对，4个不同的机堡，我只用了4颗炸弹，对，4颗钻地弹。结果可怕在哪里？导播，我们再仔细看一下这个画面哦。它这个4个钻地弹，每一个位置基本上都一模一样。对，我觉得根本就是用标线把它给画出来的。对，这应该我们就在笑说，这个人应该是个强迫症，就是要在这个机堡上面的正中央上方给他开个洞。
然后打进去之后，里面的飞机但机堡里面整个就摧毁了嘛。但外观没有损坏，它也没有坍塌，然后就完成了任务。这真的是，就我们常听人讲什么外科手术级的攻击，这就是了。以前我们常讲的，美国有鹰眼卫星，它的鹰眼卫星就是等于说高空侦测，我的中间的那个距离差距误差，等于说我以前讲的误差30公尺，我就已经非常厉害了。就你现在不但是你有这样的攻击，不但是误差，我觉得它根本误差不到1公尺。那这个误差不到1公尺，代表美国的卫星，那这些东西是非常厉害的。他们的高科技的晶片这些定位真的是很准的。我们看到伊朗他在打这些无人机或其他的攻击的时候，它都有误差。可能是原本要攻击打这个仓库，结果他打到旁边的民宅去了。所以其实这个误差，就我们常常会讲说阿公啊会这个飞弹洗地啊，可是问题是精准度上，我们虽然没办法100%，但是你可以看到伊朗这边提供出来的，就是它就是有误差，我要打 A 就会打到旁边的东西。所以而且我们看到很多影片是伊朗人民呢，就在这个自己的家里面就在看这些飞弹打进去这个政府的机构啊，或军事机构，大家都没有觉得很害怕，因为大家都觉得不会，因为美国人很准，那没有要打我们，不准。对啊，那反而其他国家要担心，就是说我们会被这个伤及无辜啊。那对于美军来讲是妥了，就是他们会精准打击目标，就像这个样子。好，那我们精准打击当然就4个字，这么简单讲。那我要达到精准打击，你要讲的它的卫星，它的星链，对，然后呢，包括它这个导航，它的这个，包括你知道上面导弹上面的晶片，每一个部分都要非常的厉害。对，所以这个我们就显示到美军非常这整合讯息的能力非常的强大。我们现在卫星飞过去了，我们知道这个地方这个空军基地可能很早就已经被定位定好了，那坐标很准嘛，那这个战术导弹也很准嘛，那才能够做到这样的水准。那我跟你说，好，你刚刚讲到一个重点了，现在这个整合，这个美军整合就是说，哦，你除了你的飞弹厉害，它这个整个我们讲美军其实是一种系统性的一个战争。什么叫做那个系统性的战争？那个到底有多厉害？我没办法我很难以形容这种系统性的战争。对我来讲，它等于就是刚刚讲到说，它有太空军，就我们其实台湾根本没有太空军。那我们太空指的就是卫星这些什么时候去提供在太空的资料。那再来网络其实我们也刚刚在讲说在伊朗刺杀这个他们的首领的时候，其实在网络它也去干扰了、骇客了这所有的东西。那它不只是实体上面的，就是我们常常在讲说火箭啊。这个战斗机啊、陆军啊，这个是实体可见的。但是我们现在不管是在太空，或者是在网络上，再加上实体的，这是不知道是 N 位一体一起去打。那我觉得这个是要整合非常好的系统。对，你这样讲，我就觉得有一点趣味，就是说，因为我不知道你的敌人到底会从哪来，那我也不知道你的这个发动会从哪里开始发动，那你就完全是在空中，所以你代表说。我在每个地方发射，不管是飞弹，不管是飞机，不管是这个所有的这个设备，它都要因为我觉得都要非常的精准，而且你不可以有误差，而且你的先后顺序大家要搞得非常清楚。我觉得先后顺序现在已经不是一个太难的事情，因为反正 AI 决定嘛，第一批、第二批、第三批，你就是有点像按按钮，按这个荧幕上按钮，就循序渐进按上出去就好了。那这些所有资料也等于就是我们拿一个。我们也许是一台电脑，他给他看，我们有这个 plan， 总统你要哪几个？我要这10个。那对于这个司令官来讲，就再请 AI 去排序哪些是优先打击或执行的顺序，就出去了。好，那这一次里面，美国还有一个我觉得非常让我亮眼的 Lucas，无人机，它有2个东西让我觉得非常亮眼。第一个就是你没有想到美国在这次攻击里面，无人机扮演这么重要的一个角色。第二个是。我以为美国的工业制造能力已经完蛋了，他根本没有能力制造一个便宜又好用的无人机。可是没有想到，在我们都不知道的状况下，美国居然偷偷摸摸的生产了数千架、数千架的这个 Lucas， 而且 Lucas 还这么好用，而且它居然是逆向工程去学伊朗的。这个 Lucas 到底代表什么？而且代表，我真的很难想象，美国现在的工业它还是有能力大量制造。这个 Lucas 其实也是在去年年底的时候开始去生产制造的。
那就像宝杰哥讲，他是去逆向了伊朗的无人机。虽然网络上有些人讲说这都是抄以色列，但我后来再去找这个资料，就是说这其实是平行的事情。因为如果真的要讲要抄是，可能是要抄90年代的德国的某一个三角形的无人机。但 anyway， 反正我们现在看到新闻来源是这个的确是逆向伊朗的这个无人机去执行的。那过去呢，这些无人机它其实最早的时候它是定点，就是我现在知道坐标了，我知道这个机场在哪里，我就去用这个无人机去打它。那随着这个科技的进步，可能在俄罗斯的仿制的机种上面就会有一些传感器，它就可以去打移动的目标，但是这个速度上可能都还是有局限。但这一次 Lucas 上面其实配备了星链。也就是这个马斯克的这个星链的系统。那之前我们就已经看到说，俄罗斯其实已经有在无人机上面就装了星链，然后后来被抓包了嘛，然后就被 ban 掉了。那这一次是美国自己就用了星链的这个服务。那当然这个不叫星链，他们叫 Star Shield 星盾，那是否美国军事使用的。那所以在上面它就是一个天作之合，因为它等于是说不用怕被 GPS 之类的干扰，它是透过卫星去定位，然后不断的有网络连线。对。那另外一个我们就可以想象到说，哇，我今天可以透过网络连线，那我可以控制1台，我就可以控制100台，它就会变成是一个蜂群的攻击。那这是一个想当然，接下来方向就是无人机大量管饱，对，这样饱和的攻击。那这真的是一个很惊人的发展，就是这土炮型的越来越升级，就加上美国的最新的卫星科技，就会达到更新的一个高度。因为我看到这个东西，我非常惊讶是什么？因为美军的无人机第一次被拦下来，就是被伊朗拦下来的。对，他的坎大哈怪兽 RQ-170，拉下来的，你会发现伊朗不是笨蛋哦，他们其实在这个科技上是非常强的哦。就你发现说，所以以前美国只要无人机进到了伊朗，他要非常小心，因为它是会被拦下来，有机会的。而且恐怖是什么？它拦下来，我们看到那个坎塔怪兽是完整的，也就是我是接收你这个无人机，我让你平安降落，所以我可以透过去学习美国的无人机，所以伊朗的无人机变得很厉害，其实跟美国也有这样的关系，因为我也做了一些逆向工程。可是这一次的卢卡斯很可怕是，你这么便宜，只有3万5，大概就100万的台币，然后你可以大量制造，然后呢，我对你一点办法都没有，你是蜂群战术进来了以后，我就眼睁睁看你进来了。我就眼睁睁看你定位了，我就眼睁睁看你拍照了，眼睁睁看你攻击了，完全没有。那为什么？就上面的星链，原来你是根本是跟空中指挥，我要拦，我要阻拦，我要阻挡，我要干扰，我都没有办法。那如果说未来两岸其实是这样子啊，谁掌握星链，谁就掌握这个天下。而且本来大家以为说伊朗有所谓的北斗卫星，所以这一次伊朗就火大啦。你给我的北斗卫星频宽很窄啊，而且时有时无啊，而且它会被整个干扰，它会被干扰啊。所以就是说，原来在这个战争里面，我们大家没有注意到说，哦，原来空中的战争、卫星的战争是在这边开打，而且谁掌握了卫星的整个控制权？因为讲卢卡斯其实最低阶的，它也不是很贵，可是真正的打仗是星链在打，是卫星在打，是太空军在打啊。对，所以之前在那时候在伊朗抗议的时候，在暴动的时候，其实美国据说啦有偷偷的送了一堆星链进去，然后伊朗有用境内的一些方式去干扰了星链，所以接下来战争能不能被更进阶的应用，那一定就是我们要有低轨卫星，我们要有通讯的能力，那这是避免不了的。对，就是低轨卫星这个能力是一定要有的。好，那现在我们也担心一个东西，就是说，现在伊隆马斯克跟台湾不好，我们台湾有办法用到星链吗？我觉得这是一个迷思，你知道吗？就是我觉得当时间马斯克在2021年的时候，他可能2020年的时候，他接受了2个专访。那一个专访是欧印，他在里面讲说，台湾就好像台湾之于中国，就好像夏威夷之于美国。他是为了解释这件事情，但他并没有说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这是第一个。那这个其实如果大家去搜寻的话，会发觉这是一个谣言，这是一个误解。那第二个是呢，他在 Financial Times 的访谈里面讲说，他认为台湾应该跟中国坐下来，就是讨论一个方式和平解决，比如说成为一个特别行政区。我们在讲台湾人就会觉得说，你讲这个在说什么？你在说什么？但实际上，我认为他那个时候就是一个老美。他对于这整个情势当时间并没有觉得那么敏感。你可以发觉他之后再也没有讲过类似的话。
那第二个是同样的，那为什么 Financial Times 不去问 Apple Tim Cook 说，那你赞不赞成一国两制？那 Tim Cook 会说什么？我觉得这大家对于马斯克的这个偏见过于严重，以至于说大家会觉得他们不给我们。但据我理解啦，其实那时候2021、2022的时候 ，SpaceX 有进来谈说要不要进来台湾，然后最后某些原因，所以破局了。所以并不是人家不愿意进来，我觉得这是一个要被先说，因为我有跟一位这个 SpaceX 的顾问聊过，那他是给我这样的讯息，他们是想要进到台湾。是好，那这次当然讲了，我们刚刚讲，因为 Lucas 的进攻，Lucas 用的就是星链计划，那用的星链，大家会觉得那你是不是你的星链已经进到了一个战争，你有战争的用途，你满手血腥，你已经那个，然后他就说没有。那个我们不是，我们那不是星链，那是星盾。那透过星盾，好，那我们就回到了前面跟 Palantir， 跟那个Cloud 的那个争议。争议就是说，刚刚那样讲到的，它有2个要坚持的部分。为什么他们会谈到破局？破局是第一个，就是说我有2个部分我一定要坚持。第一个就是我如果到了战场，发现说我今天要进行攻击，我的 AI 可不可以觉得，比如说今天哈美尼出来了。好不容易机不可失，我到底是要回到司令部，让人来做决定，我这个按钮、这个攻击、这个飞弹要出去，还是 AI 就可以做决定？那美国国防部是说，你没有权利来决定你的 AI 能不能攻击，能不能攻击是我，而且你也不要知道说我到底是让 AI 做决定，还是我做决定。你既然东西卖给我，那就是我的事情了。第二个当然是不能对美国大量情收，我觉得对美国不能大量情收。这个部分可以理解，可是那个是战场瞬息万变的东西，那我觉得那个东西是可以是决定战场的东西。我会为什么把它结合到星盾？你可以看到伊隆马斯克讲说，那不是星链，那是星盾，就代表我今天的星链，我的卫星我已经交给你美国国防部之后，你美国国防部要怎么做，伊隆马斯克是不管的。对，我觉得这是一个关键。对，这其实我们会常常大家会对这件事情有很大的恐惧的来源之一呢，就是我们玩了很多的游戏，我们看了很多的电影，我们比如说《异形》里面，我们会看到说有大量的财阀，就是那种很巨大的公司，或者是说在这个什么 Cyberpunk 2077里面有那种巨大的财阀控制了未来的世界。那我们现在担心的就是这些 AI 的公司接下来会不会他们决定的一切凌驾于政府之上？对，所以美国有一派的人就说。当然不可以让企业决定这件事情啊！怎么会让企业决定呢？这一定是让透过民选政府，起码虽然民选政府这个总统可能不是完美的，但毕竟他是民选政府，我们要相信民选政府这个人所代表的指挥跟权力，而不是交给 AI 公司的老板来决定说我可不可以攻击。这就是美国人现在正在吵的事情。这中间有一个非常有趣的故事，就是欧本海默跟杜鲁门的故事。对有一次欧本海默弄了一个原子弹了以后。他就很沮丧，跑去跟杜鲁门说：“我满手血腥。”你知道杜鲁门是一个很粗鲁的人，然后呢，当欧本海默一离开，他就骂了3字经。骂了3字经以后，他就说他手上的血连我的一半都不到。也就是说，今天其实这是一个有趣的争议，因为你面对的是中国。中国根本没有在跟你管这个东西，可是现在这个已经变成了美国一个非常大的冲突，就是说，如果不能完全美国国防部如果不能掌握了 AI 的控制权，它会有什么样的一个所谓的副作用或什么东西？对，因为他如果没有要掌握，那这些财团的老板可以控制这件事情，本质上就是一个不好的事情嘛。我觉得回过头来想，台湾，我要问你哦。那是不是就是说，今天已经到决定，我已经哈美尼哦，然后呢，比如说我要决定说，我马上要打了，就 AI 是可以，后面老板是可以控制，不行，我觉得这个人是平民，我就把你停掉。对，然后就像之前我们在俄乌战争的时候，在克里米亚半岛前面，或者在乌东战场上面，突然的星链就不见了，就代表说，如果今天伊隆马斯克。或者是今天的这些 AI 的老板，你没有把这个权利完全交出去的时候，他们到最后是有否决权的吗？对，就是担心的是这件事情，因为有灰色，比如说我怎么认定这个是，因为他们也是一个很明显的目标。那万一我今天要攻击一个医院旁边的一个重要设施，那他会不会说你不能攻击了？它是一个灰色的目标，到底谁来判断谁是平民，谁是有价值目标？那这个是 AI 的老板说了算吗？还是政府的军事人员说了算？那这个其实本身就是一个值得讨论的话题。
对，那现在可以看起来，考尔的因为这样子，它的股价大涨，它的整个使用的人数是大涨。现在看起来 OpenAI 好，那另外最后一个就是谈到说，从这个 Lucas 开始，好，那包括现在这个说防空的部分用雷射，有一个很重要的部分，还对跟台湾两部分，第一个是它的价格其实下降的，还有第二个就是台湾好像在这样子一个新的供应链上面，美国现在对台湾希望我们加入的这个比例是越来越高了。对。实际上，如果大家有看新闻，其实，在1月底的时候，台湾有加入了一个他们叫做系联盟的签约。那我们的经济部长、我们的这个数发部的次长都有去签约。所以，不管是在晶片上面，或者是在这些国防供应链上面，其实越来越多。我们可以看到一些像一些新兴的国防科技公司，比如说 Anduril， 或者是这个 Shoot AI。他们其实，在台湾都有在寻求供应链，而且实际上应该已经有在加入里面了。台湾要做什么？他如果来台湾，这无人机的不管是零件啊这些晶片，我认为台湾都有在做合作。也就是说，我们觉得台湾，比如说以前大家觉得我们不能做潜舰，我觉得现在那个潜舰海空号越做看起来是确实成功了，确实。可是我很好奇是说，以前台湾有个做飞弹，我们做了。这个 IDF 做飞机，虽然雄2、雄3我们都做出来了。未来在这个飞弹或在无人机上面，我们真的我们可以整体输出吗？我们可以全部都自己做吗？还是我们到底在中间扮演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嘞？现在当然，我看到比如说像 Anduril， 它其实有跟或者是Shoot AI， 他们可能跟汉翔啊，或者是台湾这些公司都开始，或者中科院，其实都开始有签约在做合作。具体进展我们可能。因为我不是里面的人，所以我可能也不会知道。那当然，台湾也有一些在地的，比如说创未来之类的，或者是雷虎之类的。我认为这些整体的输出或者是制造，我觉得是越来越有机会的。那这个是我觉得毋庸置疑的。我们在上面有条件吗？我们有条件做这些事吗？或者我们有条件把这个做好吗？我觉得短时间内，因为很多人不相信台湾的能力。你知道台湾有一批人是觉得说你哪有这种能力啊？这种打这个高科技战区、军工产业，你从来没有在军工产业里面有任何表现啊。我觉得我们刚看到我们看到这整集的迹象，就是民用的商用的、民用的转成这个军事使用的这个界限越来越模糊了。所以实际上我们要转化成这些能够做比如说无人机，或者是做这些资讯的决策的软体。我觉得难度没有想象中高了。对，我真心觉得难度没有想象中高。所以你说我们要做海鲲号潜艇，我相信这确实有点难度。我们海鲲号也不是整艘都是我们做，我们也是东买零件西买零件，最后把它组合出来，但还有一定的难度。但同样的，我们可能现在做出来无人机会比较贵，因为过去在我们买这么多这个中国的这个红色供应链的东西，但现在要脱困出来，不管是我们或是美国都有相当难度，但我觉得大家是一起在克服这个问题。是因为我听到很多人讲说，你再怎么样你也比不出个大疆无人机啊，大疆无人机又便宜又好用，然后它又准确，那台湾你凭什么去跟它做这个竞争呢？所以美国把它禁了嘛。那现在禁了之后，现在就采购量，我们开始 Lucas 这些采购量开始起来了，那零部件才会便宜嘛。那再来是软体，但台湾我觉得在某些无人机上面的软体，但我们还是没有办法跟上美国。但是美国这些不管是 Anduril， 比如说 Anduril 他们有一个叫 Lattice 的作业系统，或其他的这些，他们就开始慢慢会提供这些软体来给大家做整合。所以这很有趣的是，就好像我们在做这个 iPhone， 它上面有 App Store， 那这些人等于是把 App Store 做出来了。以后我们就好像是开发者一样，我们就把我们的 App 上架到他们的作业系统里面，整合起来了，就可以卖，就可以使用。我觉得这是一个接下来的趋势。因为我之前看到有一个新闻非常有意思，就是说，台湾的无人机卖出去了，然后卖到有一个国家是我们的一个最大的这个出口国，波兰。我一想，为什么是波兰？原来就说。如果我本来以为说只有在 AI 上面，应该在晶片上面有一个红色供应链跟非红供应链，就现在在无人机上面也这个非红供应链也越来越清楚了。那台湾等于说在这个非红供应链里面，包括连波兰，我只要不相信，等于说现在全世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我相不相信你中国？对，如果不相信中国的这种氛围一直在扩散的话，那台湾的机会就会越来越高了。其实现在就是这样，因为我们刚刚讲这些军武公司，他们会来台湾找供应链。那但他们我
我必须讲，他们深层里面当然还是有一个担心，就是说，台湾毕竟有一些厂商，其实他们过去深耕中国，对吧？那可能还是有，他们还是有这个担心。我必须，这还是会这还是有可能的。但是你说这个是台湾最大的问题？他们其中的一个问题，他们说，我们必须讲，台湾还是有很多台商嘛，那这是过去的我讲包袱吗？或者说，其实我们现在也是还会有很多的代工厂或是电子业，其实他们都还是有工厂是在中国，所以他们必须把这里面如何的好好隔离开来，或是让这些厂商不觉得说这是一个问题，这才是最重要的。好，那另外最后就是像这次最佳这个打伊朗的战争，最可怕的就是他现在封锁了荷姆兹海峡。封锁了荷姆兹海峡之后，最可怕的就是能源。对，我们知道能源、AI 科技，它其实都是整合的。那这一次里面，那不就呈现了台湾一个非常大的短板吗？他现在讲说，如果2个礼拜再封锁荷姆兹海峡，台湾没有天然气了。我们现在等于说，现在逼着台湾在能源上面，你必须要做这个调整，这个变成这个部分呈现了台湾在能源上面一个非常大的缺失。对，这其实也不只是台湾呐，因为昨天那个韩国他们股市就因为这样，就说他们也是能源进口依赖国，那这也是讲说，那日本也是，所以这其实原本就已经知道了。那这只能再透过这是压力测试，这是一个压力测试。然后中国其实也在讲这个海峡不能关闭嘛，因为他们也是有大量的石油能源来自于这个地方。那这是得共同面对的问题了。好，那因为这样的关系，我看到我们在希望加上一些新的核能。这个新的核能到底是一种包装，还是真的有一个新的核能，它核废料什么都可以处理了嘞？我觉得它只是说它整个厂，我们看过去，我们不管是核1到核4，这个都是我觉得都是2000年以前的设计。我们光想象我们刚刚讲 AI， 或者是讲电脑的进步，或我们讲手机的进步，你可以想象我们的核能厂都是2000年以前的产物，在不管任何的这种电子化的管理，或者是技术上面，或建筑技术上面，这都是快30年前的东西了。那显然不符合新式吧？我们光这个想象力，我们就可以知道这差距非常大。那当然我们会看到说小型反应炉啊，或其他美国都在试验的东西，我不但没办法讲说它跟它是没有核废料，这不是它还是个核分裂的东西，但是在所有上面的东西技术上理论上都是新的，而且会比以前的理论上会更安全，这才是我们更应该要去注意的。而且我觉得我们好像也没有选择了。对，我们没有选择。我其实觉得是我们没有选择了，因为你知道从这些刚刚讲的，你如果任何兵凶战危，之前在讲我们天然气未来要占到我们整个50%，如果我50%是用天然气，而这50%的天然气你的整个储存量只有2个礼拜，那你对整个国家的能源那个会造成多可怕的压力？对，所以其实也可能我不确定，就这部分我没有那么大的研究，但是它理论上也是要跟美国采买，或者是其他分散的来源。那即便有了，到了近海之后，万一如果我们真的被封锁，这还是一个挑战。所以在能源上面，的确不能只这么大量的单靠天然气，可能是。好，那法所以就是说，你对整个科技，当然对它的整个战场管理，你是非常的有去研究。其实我觉得现在有一点是龟兔赛跑，龟兔赛跑就是伊朗，反正我就破罐破摔。我现在就是把我所有的飞弹，我就把周边国家全部都给扯进来，扯进来后我形成国际压力，我就看你川普撑得久，还是我伊朗撑得久。那川普现在做什么？我就猎杀，我就先杀哈梅尼，然后我现在把80个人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团也把你给团灭了，高阶神教人员。对，那你今天只要谁冒出头来，就像打地鼠一样，我也要把你给干掉。一边是我就疯狂的杀戮，能杀多少杀多少，我就在跟时间追，两边都在跟时间竞赛。你怎么来看待美国是有能力，还是说这个状况现在失控了，把台湾的搞得股市都跌了？我看到一个美国评论，就是说，这个川普总统找到了一个新的方式，就是不用大量出兵，但是可以获得成果的一种方式。他讲委内瑞拉嘛，把他的这个领导班子先端掉之后，把他有一个接任的人，然后达到目的，就是可以顺利输出石油到美国，这件事情就结束了。那现在伊朗这件事情，它没那么简单的。对，但没有那么简单。但是说，起码对于川普本人来讲，他已经达到他可能要的目的，不管是声望或者是所谓的战果等等的。那现在伊朗的确这是一个比较复杂的，一个是它距离也比较遥远，对，然后情势也比较复杂。但我们可以看到的是，
周边不管是什么沙烏地阿拉伯等等的，其实这一次都被他打了嘛。那这些人不可能是这个面子挂不住，肯定还是要回击。我看已经有国家已经因为阿联受不了，阿联对，已经回击了，所以我们没办法预测下一步了。但是这个接下来的确会持续一阵子。范老师，我觉得这个现在有一个非常有趣的现象哦，研究军武现在变成2个体系，像以前就是专门研究飞弹。洛克希德马丁公司是吧？克劳斯公司，可是现在呢，像你们研究的就是完全不同的东西。因为我们是不同面向来的人，因为我们其实是关心软体产业，我们关心这一种 startup 的。那现在刚好在过去的这几年里面出现非常多这种做无人机啊，或者是从这种矽谷来的这种 tech boy， 然后再开始做无人机、做 AI、做软体。那所以我们关注的是这一批新的国防新创，那反而跟这个传统这些我们。没有，我个人没有关注那么多传统的国防公司，所以跟传统的视野或观点会完全不一样。那这也没有谁好谁坏，只是说我们关注的力道是不一样。可是从这次战争里面就可以看出来说，你们现在关注的这一面才是真正战争的神经跟脑袋。也没有啦，传统的 F-35这些还是很厉害，还是很重要，它没有不好的，或是很弱，只是说我们关注的这种重点可能是不大一样。好的，最后我看有一个画面。中国最近有个影片叫《霍去病》，霍去病他的影片很妙他就是几个人，几天的时间，他的成本很低，成本就几万块，他现在已经数亿的点阅。这个如果回到你刚才之前讲的，我作为一个空间的这个所谓的4D 的建构，一个普通的人，他已经完全打破了你跟公司的那个界限。对。其实这是应该是用 Seedance， 就是字节跳动他们最新的 AI 去做的啦。那也就是说。因为这个能力太强了，大家都还在探索。但是的确，对于影片制作、剪辑或者特效的相关从业产业，是一个非常大的震撼。你说他真的只有几个人、几天的时间？我们现在相信这是有可能的，就可以把这么多的动画、这么细腻的东西给画出来。而且他说现在更快，他现在一下子可以做出80集的影片。有可能，我不能讲没可能，因为原因是因为他们现在之前都还在封测。然后现在可能有释出了，但我可以看出来，的确大规模这样子的影片是在被制造出来是没有问题。所以 AI 这次在我们的4周里面蔓延、包围，已经铺天盖地而来。对。好，所以我们看到在这一次，美国攻击伊朗跟攻击委内瑞拉，都让我们学到一个，就是未来真的是一个 AI 的世界，未来是一个科技的世界。你有没有想到在这中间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给台湾一个教训，什么？我们一定要马上跟上去，我们一定要马上跟美国的这些所谓的通勤指挥这个系统，否则你今天不是你的武器好不好？如果你今天有最好的飞弹，你有最好的这个所谓的体系，那个最好的这个车辆，你有最好的船舰，可是你如果没有背后你的眼睛、你的指挥、你的控制、你的情报分享，你根本就是一堆的破铜烂铁。在这一次伊朗就可以看出来说，因为中国的武器都是各自为政的，而且你在整个情报收集，你在整个管制上面，或者是防干扰上面，你根本不是美国的对手，所以你在美国的武器面前，你就根本就是破铜烂铁。如果台湾不能跟上，台湾未来在面对两岸战争的时候，我们就会承受非常大的压力。好，在这里面，我们非常谢谢 Fox， 谢谢。电视看不到的独家内容，锁定 YT 宝洁怎么说？每周3、4晚间6点独家上线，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加入会员，按下超级感谢，听听宝洁怎么说。